买保险就是买平安。本节目由中国平安独家冠名播出。我们到这儿要给你准备了一个惊喜，是什么呀 ？1, 2, 3， 欢迎姐姐！哇，天哪！你出道25周年了，我一点都不觉得自己有那么久了。来，请前程似锦，走花路。哇！哇，谢谢！就是不管是走路的姿态是怎么样，但是走路的心态是好的，走向的前景是好的。对。啊，这是我的角色。准备了一下你的影视作品。哦。你到《武林外传》的时候，应该是家喻户晓了。对，05年拍，06年放的。对。我其实特别喜欢你在25年的演的角色。其实整这一个面吧，其实我演的小角色还有很多没有放上去的，不管他是只有一场戏，还是有一些篇幅的人哈，我觉得其实他都是我倪虹洁的一个小碎片。因为角色和自己还是有很多相似的地方，当然也有格瑞亚呢非常不相似的一面，但是我就是向他学习，他比较洒脱，比较爱自己，比较活得自如。倪虹洁是那种，就是她愿意生活在一个就是她想象的美好世界里，就是她会忽略在美好意愿背后可能有个坑。对于倪虹洁这样的女性来说，是特别需要重新去思考你生活里的风险。所以不止一个出道25周年的场景，将风控代理人的上门拜访融入倪虹洁的聚会，在放松的氛围中捕捉委托人真实需求，并梳理风险。这不是一个庆祝现场吗？咱仨先庆祝起来，是唱歌，那个先点上歌。我帮你点。来吧，朋友们。来，副歌进了，副歌进了啊！到了。过后不一定有美好的天空，不是天气就会有彩虹。所以你一脸无辜，不代表我懵懂。不是所有感情都会有始有终，孤独尽头不一定彷徨。是你。我们稍微设置点那个障碍。因为其实你的代理人建立初次见面的好关系啊，就这是对他们来说是个考验。他们进来的时候，我们先不搭理他们，看我们不搭理他们的情况底下，他们怎么自来熟。孤独尽头不一定彷徨，生命总免不了最初的黑阵痛。好听！你眼睛只看得到笑容，但愿我流下每一滴泪都让人感动。怎么让我的梦不会变成一场空？那就因为有我才会变得很准确。哦，感谢我，让我有机会得到解脱。也是因为有你，才能让我变得厉害。我只是还很长，希望用你们专业来帮助我们。交给你。我们今天把你给扶好。漂亮漂亮！感谢有你们。哎，我干一个。出道25周年快乐！哎。
这个场合它其实是一个晚宴和聚会的形式嘛，相对来说是我觉得我会发光发热的场合吧，比较快的会融入大家的氛围的。老师们好。那个这3位你们是走错屋了吗？没有啊，我们你谁跟我唱了一曲？我们隔壁团建看到这边歌声这么优美啊，就是进来了。周姐会讲话。发光发热。来介绍一下，这个你们不用介绍了，对吧？你通过镜头都能了解。他的经纪人经纪人，认识快20多年，在一起工作10多年了。从公司的利益，从我艺人的那个利益，我一切都是要为了他好的。这位杨小姐，她的干女儿，干女儿，我要维护我干妈的情感及利益。对，所以你们仨是，我们仨是风控代理人。所以你们今天要来。主要是想跟老师会面聊一下，看有什么状况，然后我们进行一些梳理。先聊聊天，聊聊天啊。你好，那行吧，那你们坐这儿吧。好。小伙子姑娘看着挺专业。尤其是你。真的假的？看着班味最重。你们仨都是艺人吗？我是艺人，我是艺人，他是 I 人。工作的时候稍微一点。那我是什么人？你是大美人，你是美人。你是知名女艺人。其实我是知名女艺人 I 人。那我们3个和那个老师们好好聊一聊。主要是以保护您的权益目的，包括您的财产、您的一些核心的诉求，帮您制定一个方案。这样子的话，其实我觉得也会像您说的嘛，有一个比较理想的养老的生活。我们打电话的时候也了解了一下姐姐的这个家庭的情况，其实是她身上的责任很大，包括这个亲情的关系，还有朋友之间的关系，都需要你扛起责任。我姑姑和姑父也未育，我妈妈又再婚，还有一个后爸，所以其实我需要的是5个人的一个赡养。我的化妆师，我的经纪人们，他们跟了我10几年的，我身边的最好的朋友20-30年，他们都没有子女，也是需要抱团取暖的。我们这些人，我有这样的想法，但是我又觉得不知道能不能够实现得了，或者实施得了。能实现啊。而且现在好多人都有这个想法。其实我虽然年纪不大，但是我有一帮特别信得过的朋友，因为我们是高中开始一起玩的，因为我们也觉得就是什么结婚啊、生孩子这些离我们很远，然后就会想说要不要一起组团养老。其实我觉得组团养老这个事情是一个特别理想化、特别美好的事情，那就需要看看用什么样的方式能让它很好的去实现，然后规避掉一些麻烦。就是你能想得很好，对吧？就到时候就比如说一起养老，这个钱是怎么出的？我出呀，也不能都靠你出啊，对吧？那不能都你出啊。而且他的养老你也不能完全想成就是那种就老头老太太天天每天坐那玩儿，对吧？就比如说到80，如果有一个他喜欢的角色，他还会冲上去的呀。这个对我要补充一下哈，就是说我的工作还是要做的，就是可能没有那么高的产量，就是我特别喜欢的角色，我的身体条件允许的话，我的经纪人还是我的经纪人，就是我们一工作伙伴，一是生活伙伴，但这一群人就希望在一起。有一个办法可以解决，其实就2个问题。姐姐大概现在这个养老的团队大概是多少人，以及大概你可以承受的每月的支出是多少。这样的话，其实我们可以在前期给你进行一个合理的预算的分配。这样的话可以保证你，比如说从65岁退休开始，每个月都可以拿到这笔钱。方便说一下这个区间和尺度在哪里吗？人不会太多，5个左右。5个左右。因为我觉得我虽然现在没有太多的能力和钱去做这个事情，但是我一直在工作。你们扭头去看一下，你看他25年接了多少活？高产，然后直接从这个变成了3级，这个跳化了。这个是因为后来拍戏跳断了。现在2边关节都是做过的，半月板缝合。
是拍戏时从2楼跳到1楼半跳坏了，就这样走路还瘸着呢。他马上，我们签的合同推不掉啊，就他还得去工作，对吧？所以他万一有点什么事儿，医疗保障。真的，我万一有什么高风险，那今天我是半月板受损了哈。那万一不是呢？因为其实我半月板受损的时候，脑袋也撞在苹果箱上了。万一真撞狠了呢？那这个时候怎么办？因为有的时候是不可规避的这些风险。是，对呀。其实他也可以通过一些商业手段，比如说买一些商业险。就当我发生一些确实3甲医院能给我证明我没有办法参与这个剧组也好、录制也好。它可以来覆盖这方面的违约的费用，其实也会有这样的商业险存在。我是当经纪人的，我一直要排除各种各样的风险。我给你们提一个那个特别现实的风险。我觉得你们可能先得理解一个问题，他现在身边看起来有一群人，就是我们现在的链接是因为有工作，所以情感上信任度就是很密。但你真到，就比如说我70多，你60多，到那个时候，我实话实说，有很多事情我都不敢保证。我万一那天我身体不好了呢？我脑子糊涂了呢？他怕的就是这个，就是你有没有想过，有一天你糊涂了，钱花不到你身上，你身边爱的人还因为这笔钱打起来了，怎么办啊？到时候你儿子在海外，未必会回到你的身边，你爸爸妈妈可能岁数也很大，到时候如果是他一个人，谁为他负责任？就这么好骗的一个人，有钱很容易被别人骗走的呀。你们回头看第2行里面有一张照片，就她演那个唐朝的皇后，梦回唐朝。你看她笑得特别妩媚吧？你知道她那会儿有多倒霉吗？哎，你真的是我经纪人。就这个人演着演着戏，突然发现自己有1000万的债，他自己是不知道的。自己是不知道的。是他的前夫留给他的，那会儿已经离婚了。我收到一条短信，然后说你什么什么卡被冻结了，然后钱多少钱，然后什么于什么什么归还，我以为是诈骗，然后我就打电话去问，我都惊呆了，我竟然欠了银行那么多钱，那么多钱。然后他就咬牙，你看底下接的那都是13年。底下接了那么一长串戏，就咬牙还呢。我记得我年初2那天，我拍了42场戏，就你从早晨6、7点，我一直演到晚上凌晨，然后年初3又让我去了另外一个地方，车程很远的地方，就一天都不带歇的。还掉了，他就觉得这件事情过去了。你们都是做财务统筹的。你们做金融产品的，你们想一想，这个细节的联系是不是还在？他儿子未成年，你想一想，这个财产的流转会变成什么样子？就是他关心的人，他爱的人，未必突然发生什么能拿到他的钱。那个时候我就是需要一个像什么议定监护人，对，那个监护人可以是我的经纪人，我经纪人比我小，反正我觉得就是医嘱，就是我关于医疗什么的这方面的，我是希望就是有头脑清晰的，而不带于任何就是血缘亲戚的人来替我做决定说，因为他们跟了我那么多年，其实可能比家人接触的时间都长，他们特别了解我的想法是什么啊，所以就是该结束就结束，不要去再强撑下去做没有意义的治疗，整个人生会不好。我就一个问题啊，
就是意定监护人可不可以，就这个人不用靠良心来执行，就有没有不是靠感情的，就无论如何都会有人对他负责任的，这个事儿成不成立？其实这个意定监护人，其实是你相当于除了你这个亲缘系统里以外的，你找的这个意定监护人，你是对于他是完全的信任，你才会托付给他。但是你怕有意外的出现啊，你可以在意定监护人之外去找一个监督人，他也可以做这个监督的决策。当这个意定监护人去做出一个特别不符合你意志，或者是已经明显违反这个道德的约束的这个行为的时候，这个监督人就可以起到作用。就是意定监护人是有2个，或者有是一个意定监护人，然后他也可以附属一个监督人，去配合你一起去执行这个决策。你这样有个双重保险，可以更放心一点。而且优先次序，它也可以按照你的意愿去排列。倪虹洁老师面临着没有意定监护人的这样子一个巨大的风险，未来其实他对于这一块的需求是比较刚性的。那我问一下，就比如说有这样2个，他们 A 和 B， 那还会有另外一个就是中立的机构，就是3方做这样一个决定吗？如果想要机构的话，就是信托机构会作为第3方进行一个公证。信托机构是这样子，我们刚才其实也给你介绍了一下保险金信托。比如说您现在开始每年往里面存够一定的额度，那在比如说多少岁之后，或者说出现病症、出现一些极端意外的情况之后，信托机构是可以按照您本身的这个专业的病症帮你完成指派的，就是防止比如说老年之后我没有办法判断我生这个病我到底要请什么样的医院，所以会有专业的机构去完成这个事情。所以我觉得姐姐是比较适合信托的。比如说信托机构，像您刚才提到说，你希望可能未来也是给到你的儿子一个保障嘛，但这个保障你可以设置很多条件，比如说他可能到了而立之年，或者说他可能创业，或者说他可能结婚，就是有各种事情你都可以作为一个触发点来委托这个信托机构在实现这个事情的时候给他一笔钱。他们3个真的挺打动我的，他们能够设身处地的为你去着想，但是以一种比较浅显易懂的方式来告诉我之后，他首先说是让你不用焦虑，这个事情其实很简单，让你有一种稳定的感觉、安心的感觉。那还有别的解决方案吗？那就是一个很完整的遗嘱。很完整是？对，那就我们来帮你嘛。这个我们可以帮你做到，就是让你面面俱到一点，这样你就更放心一点。那我5个老人加上我的这身边所有的人，那是需要有一个指向性而且比较细致的一个划分的。对，所以遗嘱最重要的就是比例和方式嘛，就是分给谁，然后怎么给。还有个就是说，我家里的那些猫猫和狗狗，虽然说有男朋友照顾，但就是这个东西还是我希望给他们一份保障。而且就是还有很现实的问题，就是这些宠物，就像我养的淘淘啊，60、70斤了，它真的走了，那它的后事我怎么去解决？对，其实这个也可以写进你的遗嘱里面的，因为遗嘱有一部分是可以有这个遗赠抚养类的，这个条款，就是当你选择把遗产赠与他人的时候，你是要有这个条件的，比如他可以替你照顾好这个狗狗，照顾好这个狗狗的后事的这些工作。但是其实，如果当有一天你不在了，你可能也会担心说，我把这个责任给到那个人之后，那个人万一出现什么问题，这些都会在你脑子里下想。你刚才在说的时候，之前我已经在想了，那我在想，万一那个人对，在还没有完成这些的时候，这个你就是完全不可控的。我的建议是，你可以把这很大的一部分责任拆解成部分的小责任，然后分配给你身边你认为你可以信赖得着的人。我是这么想的，然后这样你就不会有这种我不在之后他不在了，这些责任该让谁去承担，这样就不会那么难过了。
今天聊完，我觉得这个是很现实的问题，我肯定还是需要一个非常专业的团队来做这个事情的话，我觉得我会愿意接受的。倪虹洁老师对自己的一些身后的财产的分配，那这些人也好，包括动物也好，其实跟我们传统意义上的法定继承关系其实都是有比较远的一个距离的。所以说，在这些问题上面，往往是需要靠遗嘱或者遗赠这样子的方式来实现的。买保险就是买平安。本节目由中国平安独家冠名播出。加入芒果 TV 会员，每周二中午12点双更会员抢先看。打开芒果 TV， 搜索芒果勋章馆，完成初入职场勋章任务，解锁多枚专属限定勋章。芒果 TV 首页下拉，玩综艺同款小游戏。我今天收获特别大，我也改了我的观念。我觉得遗嘱并不代表着会起义或者是什么生命总的终点，我必须要有个什么东西来交代我的后事。我觉得它是一个人理性能做出判断的时候，给自己爱的人，给自己最好的一个交代。我来节目的时候，其实我想的很简单，大家一块儿找个地方啊，我们就一起过了嘛。说什么立遗嘱，立遗嘱，我想立一个遗嘱啊，这个话不要讲，不要听，呸，这种话没有人信的。对啊，那就是一个很完整的遗嘱。很完整是？对，那就我们来帮你嘛。这个我们可以帮你做到，就是让你面面俱到一点，这样你就更放心一点。但是听到他们给出的建议之后，我突然觉得我的心很定，该托付的身后的事情，我都每一个人我都妥妥的安置好了，也对得起你爱的人，也对得起爱你的人，自己过得开开心心的。我觉得有这样一个安心的托付之后，我好像没有太多值得让我遗憾的事情，我还挺稳的这个心。现在还有雨桐没有归属，倪虹洁在这一轮看到了雨桐的表现，你现在要选择需不需要雨桐？双向奔赴，哇，雨桐真的好好，而且我觉得他刚才跟我说，他真的是就是好心细的卡在我那个点上，他悄悄的给我看，就是那个上海的那个社区养老叫安养中心。因为上午的时候倪虹洁姐姐没有选择我，再加上只是电话沟通了一轮，可能得到信息是有限的。下午的时候我还是尽可能通过网络搜索进行一些更多信息的收集。我觉得一方面是可以节省我跟他下午沟通的时间，一方面也是展现我是提前做了功课来的，我对他是有一些技术的了解的。另外，我是在抓住一些尽可能的机会跟他进行见缝插针的交流的。那还会有另外一个就是中立的机构，如果想要机构的话，就是信托机构会作为第三方进行一个公证。我觉得我给你看一下。因为之前我就去看了一下他们本身这个的康养机构，我觉得其实还是很适合您的，就是它是专门的一个养老社区。如果您需要，我可以把这个资料发给你。好呀好呀，我们加个微信，你发一下。好嘞好嘞，我扫。我给他现场看了我在康养中心拍的一些视频，那我觉得这个部分因为是姐姐非常关注的核心的养老需求，她还是很感兴趣的。我觉得 OK， 那这个方向确实是她需要的。我现在真的很需要这些来照顾我身边的所有人。好，所以现在你们仨是一组的，为倪虹洁姐姐服务。啊，你们三都是我的呀，都是大甲方呀。小九、刘璋为小杨服务的，各自回去准备吧，到时候让大甲方来挑一挑。你会得到3份方案，哪份方案最打动你，你就挑谁就好了。我只能挑一份吗？是的，是的，这是那你们要努力。我们会加油的，我会加油的。好，加油啊！待会见，加油啊！ Hello， 你们聊得怎么样？刚才这一组，哇，去唱了2首歌哎。那就让我悄悄地带着你走。听到了。像好看不像会看，很大声。怎么样？有没有从就是这一次的委托人的会面里面得到比开始在电话里面更多的信息？
老师，我有个问题，就是刚才跟倪虹洁姐姐聊到的，她其实并不是特别清楚现在目前具体的需求或者说优先级是什么。我想知道有没有一个金融工具，它可以实现，比如说按照她的需求，把不同生活的板块，比如说财务、房子、宠物，划分给不同的人进行帮他代理，有没有这样的金融工具可以做到？其实像平安就有我们叫生命尊严服务，我们会替客户就是在他老了之后，我们可以提供比如像宠物啊、医疗的一些预嘱啊，然后包括像他的一些财务上的一些安排啊，包括一些议定监护啊，这些其实我们是可以给客户去做一些统筹的。另外一方面就是本身其实大家不要特别局限在遗嘱里面去做所有的事情，其实我们往往在给客户做一些这种规划的时候是多种工具并行的。比如说保险、信托、遗嘱，其实他们各自有各自的一些适配的场景，我们不用试图把所有的东西都塞到遗嘱里面去实现，这其实每个工具都有自己独特的一些优势。刚刚经过第一轮的见面哈，然后我们很快在1个小时之后就要跟我们的委托人进行第2轮的直接的汇报环节。我相信大家现在已经有一个基本的框架了，但是我也相信大家还有一些很重要的信息没有捕捉到。这一轮更多的是查漏补缺一些关键信息了。然后呢，在我们的平安有一种转业模式叫做共展，也就是说，举个例子，比如说我是金融背景出身，我的同事是法律背景出身，那正好这个客户他可能同时需要这2块的背景去加持，拿下这个委托人。这种情况下，我们就会经常组团去攻坚这个客户。你们可以2个人一组、3个人一组，也可以单兵作战。我还需要补充一个非常关键的信息。好，如果你们决定组团作战，你们也要事先商定好谁最终成为那个最佳代理人。只能一个。Yes。好的。OK， 还有什么问题就到对面来找我啊。谢谢老师。加油。哎，我撸袖子了，我开始认真了。梦，雨桐，你们2个要不要一起组队？可以啊，可以啊。这次是我第一次真正意义的上班，所以当时我就找了雨桐，因为雨桐我知道她的表达能力很强，然后她还有一定的知识储备，然后再加上我是一个比较容易跟人拉近距离的人，会让大家觉得我们这个代理人和委托人之间是有温度的。九州我觉得他非常这个核心的优势，他可以通过很轻松幽默的方式让对方感受到他的真诚，我觉得我也有学习，很感谢九州这么信任我，跟我一块合作。话先丑话说在前头，如果我们真的赢了的话，你把我那个小贴纸一定要贴在你的那个照片旁边。我就知道。好不好？好吧。好。叫声姐就同意。行，姐。好。我只要一个小小的那个贴纸，站在你大的海报旁边。好。那我过来。你这个油画棒是干啥的？油画棒，我可以那个画画。P 人和 N 人都比较喜欢这种搞一些有的没的这种情绪价值给足，我可以来画画画。我的思路是这样，因为我觉得经验他应该会把它梳理的非常的全面，所有的保险他应该会给他讲很具体。那我们其实就可以抓住他最核心的几个诉求，然后在这几个点上让他有比较直观和清晰的场景的了解就好了。其实一个就是他自己的养老问题和闺蜜抱团的养老。然后父母的养老问题，因为相当于是他一个人要负责5个人的家庭的支柱，然后像宠物什么的也可以包在这个里边，我觉得把这个养老这个点打通就可以了。第二个就是遗产的问题。哎，我们要不要换个地方聊？再换个地方聊。那我们去旁边的洽谈室聊吧。可以啊，走吧，我们不打扰大家。OK， 我先去找专家聊一下。老师，我来了。Hello， 什么问题？你要坐那吗？我就提前汇报一下，我觉得比起在这个遗嘱的主题前，我们其实有更多的更容易发生的，然后甚至是同样危险的问题都完全没有解决。对多位老人的养老目前都没有任何详细的计划，就是只是觉得用钱去，或者说都想着立遗嘱了，都没有想过买保险。其实还是
法律和这个保险意识都还是不太够。那想知道您现在身上有没有一些比较基础的保险配置？我还没有为自己购入任何的商业保险。我现在是相当于说有2位母系的大家长，需要我来给他们安排养老和未来的医疗和保障的事项的。实际上就是真的就有一方去世，一个人怎么可能能支撑起2个老人所有的一切？那它是一定体现需要一个养老计划嘛？对。第一个是作为家庭主要经济支柱的这个杨永琴老师本人呢，给自己购买商业保险才是最重要的，就是把他的该买的这个意外相关的东西全部都拿死。第二是作为代理人呢，我认为提前趁年轻做出一定的强制处置是非常重要的。再就是母亲的养老是当下她最主要的焦虑来源嘛，就是她自己其实也要养老。我们再按照她的这个养老以及储蓄的计划去配备一个储蓄类保险。具体的保险产品我等会儿再细化。刘璋，我觉得他的思维逻辑很缜密，框架结构很清晰，他的整个的表达框架的理解其实是非常不错的，他其实相对来说自信心是非常充分的。请进。你好。没事。我们正在交流。我觉得我准备差不多了，因为他信息其实并不复杂。OK， 我聊完了。清晰了啊，我非常清晰了。好。我现在很模糊老师。有一个问题是我想了解一下，比如说婚后的遗嘱，这个男女方写都没问题是吧？每个人的遗嘱都只能针对自己的遗产去理，比如说家庭，那我其实只有50%的存款是我的遗产。还有50%可能其实是夫妻共同财产，我的另一半其实他有他的支配权，所以首先要明确的一点就是说，我们每个人都只能支配自己个人的那一部分。所以我们不管是婚前婚后，一切都明确且了解清楚哪一个是我们的资产。对，你首先要确权，就是这些东西是你的，这东西是你的。所以我们经常涉及到一些夫妻给孩子，比如说立遗嘱，什么东西给到孩子的时候，是夫妻双方各写一份的，这样才能拼凑起来这样子一个完整的100%的资产给到自己的小孩，否则你没有权利替另外一半做决定啊，对不对？谢谢老师。好的，一会儿如果我有什么我再回来。好的，谢谢。We're into one, we're into one. 上班真的会逼人疯，你知道吗？是的。我爱上班，我超爱上班的。他不爱，我发现了。他不爱的。哥哥，你怎么这样啊？你可是我们大前辈，你怎么不爱上班呢？就是因为他是大前辈，所以他不爱上班。我虽然不爱，但我还在为他努力，那不更加难能可贵了吗？哇！哎，我之前看一个说我一上班就难受，但换一种说法就是，我虽然很难受，但我还坚持上班，听感就很不一样，对不对？很牛哎！我很多时候难受的点在说，老觉得这东西还不够好，你就想一直去改，一直去给它完成，但这种事情呢，就是一个无底洞。你已经很棒了。我一直觉得，就是我们刚才其实花了挺大的功夫在做一些未来的人生规划。就人生规划里，其实相对比较好做的是财产安排。因为这个有专业的机构。但我觉得，其实人生规划里面相对比较难的，以及即便要做财产安排，依然有一个底层，就是你的心愿。是，对吧？对，可能平时也未必有这个机会啊。但我们今天试试看，从今天开始，一直假定到你生命的尽头，如果有5件最重要的事情，就你希望用未来的时间里去完成，这5件事是什么？倪虹洁，你的心愿5件最重要的事情。没来得及做的事情，有什么牵挂的人，你有什么要
安排的事情。这5件事情是什么？我目前先写下3个吧。第一个是，因为我有那么多猫猫狗狗，其中有2只年龄还挺长的，从10年就开始养了。其实它们的现在已经16、17岁了，有一只可能更年纪大一点，因为是我捡来的时候，它可能就已经，牙都快没好磨了，所以我觉得它应该有快20了，明显就老了。哎呀，好不得了，可开心了！今天出去玩不能带你，还是社交狂魔，可喜欢小姐姐了。淘淘，接姐姐来，你看，这姐姐。狗狗真的好治愈，有时候抱着它就觉得哇，好踏实啊！我觉得它好爱我呀。我是希望能够空出个1年或者2年的时间，但这个事情真的很遥远。演员这份职业是，你停下来，可能就再也找不到合适的角色了。所以说呢，我挺想做的是带着我所有的猫猫狗狗出去，带他们好好看一下，其实除了那个小家之外，外面的天地是很大的。这是我想做的。它宠物这个相当于是它这个属于是遗赠抚养的方面了，是不是？那我们就可以给几种建议吗？我觉得就给一个。就给一个，不要让他选了，他会纠结。那我觉得你可以这个地方说你刚才说到的那个成立宠物的慈善基金，我觉得是这里是最优解，因为它这个宠物不是说1只2只那么简单，它可以把一部分小的一点点资产啊，它如果有这个心力或者有余力的情况下，它可以去成立这个慈善基金。对的，相当于是这个慈善基金里面的。可能比如说是一个宠物的医院，它可能承载一个基金的功能，对，或者宠物店也都可以，对，可以的，挺好的。这个我就可以到时候画一个图了。对啊，很好哎，就把那个放在里面就好了。是。2个人还是不一样啊。可以，相当可以啊。是。我想做的第2件事情是带着我老爸出去一趟。我爸爸，从我奶奶去世之后，他就再也没有跟我出去。跟我们全家任何一个人，他也从来没有出去吃过1顿饭，餐厅从来不去。我们去旅游叫他从来不去。多久了？3年了。然后我过年看电影啊，我全家都去看，就他不去。他把自己关在一个方寸之间，他自己的盒子里了。他听不进任何的劝，也拒绝和我们说共同在制造美好的时光和回忆，这是他拒绝的。你之前在这件事情上的努力都失败了。对。你做过什么？我每一次都会安排说，我已经订完了，钱都交掉了，然后我们都可以去，我们要去哪里，我行程都安排好了，租了车。他斩钉截铁的说不去。然后有时候又犹豫，但是当天他又回绝我说不去了，所以我一会儿推一会儿租，一会儿推一会儿租，但就再多努力他也不会出门。他拒绝你们的方式是？他很简单粗暴，我不去，要去你们去，我是肯定不去的。你们都走了，我一个人在家挺好，挺自在的，我想干嘛就干嘛。如果你再坚持，接下来会发生的事，他就要翻脸了啊，就不能说这个事儿了。那如果你想完成它，你还能做什么呢？我试过的方法都试过了，我也不知道我还能做什么。但这是我想做的，我不知道还有什么方法。我觉得我是那个小姑娘，那个大熊是我的爸爸，因为他很少有这样牵我走的时候。我希望我爸爸可以更爱我一些。所以其实这个问题下面的标记是遗憾，是吗？不是愿望吗？但是它是此刻的遗憾。
第3个是什么？第3个是参加婚礼，谁的？谁的？不是我的。为什么？参加婚礼。我儿子不是去国外了嘛，然后他去之前我就跟他说好了，我说那个我发的微信哦，你要回，你要看哦，我会一直发给你哦。啊，我最近拍什么戏啦？我遇到什么人啊？在跟谁演戏啊？我现在是怎么样了？你看我要参加乘风，我还给他放了舞台，我唱摇滚啊什么的，就是他再也没回过我。然后我突然有一天就想到，我说哇，我假说我们家儿子如果他想结婚的话，如果他要结婚的话，他是不是不会叫我参加婚礼？我说我是笑着说的。但是说完之后，我觉得他可能是有可能会，所以我的心愿和我的愿望，我想做的是能够参加他的婚礼。刚离婚的那个前1年的时候，那段时间跟孩子相处的一点问题都没有，然后慢慢，我不知道为什么，就是人会瞬间就变得好陌生。他后来连叫我妈他都不叫了，他叫我倪虹姐，我不跟倪虹姐去吃饭。前提是如果他想结婚的话我不去强求这个事情。我老觉得有很多的话就属于那种你可能没得到回应，但是不等于他没有听见。他听见也埋下了一颗种子，他再听见又埋下了一颗种子。种子什么时候发芽我们不知道，但是我们可能要做很多这种事情，就是不问结果只问根源的事情。其实我还有一件想做的事情，我是想一个人去到地球的另一半去看看那个他，我这辈子都可能没有办法弥补的那个他。所以你不需要等到婚礼，对不对？就是我藏在心里特别深的一个东西。其实我有时候会缺乏勇气的。我缺乏的勇气是因为我不知道这个结果是什么，亦或者会让我自己在现在的这个生活的节奏里会被打破，或者说留有一种更深的遗憾，所以我是不敢去走这一步。其实你说有些是现在对吧，交通工具啊，所有的东西都很发达，其实人和人之间的距离没有那么远，它可能不是距离上的远近，而是一个新的距离。我觉得这个距离太远了，我都不敢去。所以你虽然现在缺乏勇气，你觉得如果有一天你走出这一步，你是快乐的。我刚才你在说这个话的时候，姐姐，我真的是这么想的，我还很认真的想了想，我觉得是快乐的。我们经常想一想说，到底什么才是对我们最重要的事情，还挺重要的。谢谢。我就觉得他那个孩子的问题是一个比较，他其实刚才提的非常清楚，他就希望比如说留一套房产给他，倾向于留一套房产给他哈。就我是不希望他给予他伤害的这个前夫会触到这个房产。可以通过信托来隔离，因为信托的作用就是定向的传承，还有资产的隔离。他相当于是可以直接指定他的儿子作为这套房产的继承人。这样子的话，比如他现在17岁嘛，如果这个房子已经给了他，这个时候其实属于他前夫来监管的。对，所以通过信托就会把这个资产隔离掉。他儿子当长到一定的年龄之后，他就有这个支配这个资产的。他可以自己设置能力了，他就他自己设置。对，我是觉得他是担心自己走之后，就是
每个人管理不好自己嘛，但是我觉得他把身边的人串起来会不会更好一点？就比如我给男朋友还有工作团队的这个伙伴的这个遗赠是你需要尽到赡养我父母的条件。哦，这个好好啊，是闭环了。因为作为他的朋友啊，我觉得朋友这个生前的这个情谊的确是在，但是身后啊，你要拿了那么多钱，你还是应该去干点事儿。而且你必须要通过法律，因为你很难考验人性。对。哦，来看到了中华民共和国法典。哦。有一个义务的遗嘱，它叫做明确规定遗嘱中可以附设义务。在获得遗赠的同时，承担照顾您父母的义务，这属于负义务的遗赠。然后包括他如果无正当理由，或者说他不履行了这个义务的话，父母作为利害关系人是可以请求法院取消这个遗赠。对，是这个所有的人，他身边的这几个人都照顾到了，就没有遗漏的了。这4件事情你发现没有，都是你心里放不下的人。没有一条是给你自己的。我特别希望你想一想，就是找一个你一定会做、的确想做的事情。哇！是啥？最佳女主角，就是拿到那个奖杯。我不是说这是一份什么虚无的荣耀，亦或者是这个 title， 是对人生这么多年啊，我兢兢业业在拍戏，亦或者是对我热爱的这个事情，我努力在做好的，我每时每刻都在100%，甚至120分力气，哪怕我受了很多伤，我都想特别努力做好的事情呢，一种对自己的肯定。是什么奖都不重要，我觉得亦或者有没有这样一个机会站上去都不重要，但是我时时刻都在想，我每一次哪怕一个特别小的一个角色，我觉得她就是这部戏里边的我自己心里的最佳女主角。特别好，你看它是一个非常肯定的事情。我觉得来了之后，它不能像我人生的一个规划师或者风水岭，但是我觉得它是一个把我可能有时候人不知不觉会越走越偏，它会稍稍的把我拽回来一点点，知道我有的时候在正确的时间，这个时候是该做的事情。没有时间搞那么多了，来吧，九九，我们来汇总一下。分成2个板块，一个是如果出现意外的情况，如果不出现意外的情况，然后如果出现意外的情况，就需要你设置一个很完整的遗嘱。没有意外情况下，就是他怎么样去健康的医疗和养老。医疗和养老。OK， 好，开干。因为倪虹洁姐姐她的核心策略就是要闺蜜组团养老，那我其实就是可以非常清晰直接的告诉她1、2、3、4、5怎么做。我觉得这样的话，其实她是可以很清晰的知道我几岁到几岁需要做什么事情，让她可以更好的、更简单直观的感受到。我这边做了一个就是这种优缺点对比图，就帮她想想说，那这个东西你大概成本是多少，它各自有什么优缺点？差不多，基本上都 cover 了。哇，我脑子又炸了的感觉。啊，你打了吗？没有的话，我先打了。我这里找不到那个东西，你可不可以帮我打？好，每个文件打3分吗？可以，没问题。清楚的，加油！最终的汇报即将开始。走，各位好 ，Hello， 嗨 ，Hello， 走走。Hello， 这手里这一堆啥呀？笔，彩色笔，哇哦，哇哦！那我们就要开始汇报方案了。最后，其实还是由我们的委托人来选他们最信任的方案和最满意的代理人。好，所以我们谁先开始呢？依照惯例，
走吧，依旧是我了。好，那我还是给老师们舔一下。谢谢。哇哦！哦，谢谢。那么小刘就要开始自己汇报了。反正能不能打动的，其实你得最后问杨汝去。我们的目标不是打动我们的客户，我们是为了保护自己的客户而来。那在这个地方呢，我们5个人都是队友，并不是纯粹的竞争者关系。杨姐，我先给你做一个简单的这个梳理。我们先看一下成员概况。杨姐，你本人、母亲、姥姥、姥爷、小猴的父母，你们连房子都一起买了，那我就是按照配偶角色去设定了小猴。杨姐呢，你是家庭的主要经济支柱，但是你没有商业保险，这点非常的重要。那就是现在是没有一个对抗风险的能力的。下一个点是对未来的收入稳定性没有表现出太大的担忧，我会觉得咱们现在是拥有正向的收入来源，却没有一个非常好的绝对被动收入来源，其实是有一定风险的。2位需要负责的家庭责任较大，需要为创富能力提供保障。我给你做了一个非常简单的这个保险配备，假设1年你能拿出10万，无论是理财也好，还是保险的投入，那这个10万我们可以怎么样去分配呢？重疾险和医疗险非常的重要，你是家庭经济支柱。100万医疗险主要是一个对社保以外的金额的补助，然后还有各种意外险、定期寿险的话，4000块现在去投，大致的这个保额可以达到200万。那其实很多东西的话，我们应该就是不是直接看最坏的结果，那过程中有很多比遗嘱要先解决的事情。好了，我们现在接下来说的是年金。这个是一个强制储蓄，阿姨这边应该是买养老险是最重要的。但是现在有一个特殊情况，是因为阿姨已经60多岁的话，她没有必要我们再硬等个10几年把这个东西再交齐，那不如有一个东西叫趸缴，就是你一口气把它交完。交完有一个什么好处呢？还是对抗是诈骗，那就是以后按照保险公司的这个监管，它可以按照你的意愿，就是每个月打多少钱给你。它还会有一些增额服务，比如说你可以有一个跟你直接连线的家庭医生，医养结合，以上是所有保险的基础配置。那我们再去聊这个遗嘱，因为这个是我们顾客的这个意愿。我目前有一套房产，是我与男友侯志成共同购买的。我想把我所有的产权份额，我个人的50%由我的母亲继承，然后也优先我男友去回购我的所有份额，并给予我母亲现金。但是我们不得不说一件事情，遗嘱对于小侯没有足够的法律的约束能力。无论你的遗嘱写的怎么样，只要没有小侯的签字，那这个遗嘱对他是没有什么法律的具体的效益的，那还是很多是看道德。但是如果你想要提前就是有一些自己的保护的话呢，它有一份这个房产共有身故处置协议，因为你想要达到这个100%安全，它就是这样的。我完全沉浸于看他的方案，因为太专业、太打动我了，非常有逻辑、有条不紊跟你说你的痛点是什么，你要考虑什么，然后怎么解决，这个完成度非常的高，真的觉得很赞。好的，那我接下来是我的。我是通过研究各种信息，然后帮各位总结下来，连我一个外国人能够看得懂的话，我觉得对大家来说也应该有所帮助，且好理解的一个文件。好。我发现我们今天在交流的过程当中，不管是房产也好，还是遗嘱也好，最重要的一个点是您本身做好了吗？对您的未来的准备。我们要最注意的一个点是您的健康。因为你看，我第一行已经写下来了，就是姐姐好了，一切都不会坏的。如果您的健康有在照顾，可以治好一切，那您的妈妈也好，您的伴侣也好，都不会受影响。然后下一个部分是资产，因为我们今天交流的时候，我听到了很多共同使用的账户，就是您跟侯哥嘛。我们会各自从自己的账户再往这个账户里挪钱。由这个账户统一去向银行去还我们的房贷。我个人觉得，如果您可以分成几个账户，
是一个很好的事情的。比如说您个人的账户，您跟猴哥同用的一个账户，然后一个是养老的账户。养老的账户呢，我就是希望您可以把钱放进去，不取出来。我们这么做是因为以后保证你养老的时候是有这笔钱能够保护你的。然后呢，我们就来给您的妈妈准备养老的事情。如果您母亲是同意在养老服务中心那边养老，您母亲也会随时有人照顾，然后也有人随时监督您母亲的健康情况。小九的方案，它就像一个温暖的屋子，然后每个地方都包满了那个安全的海绵，整个空间是非常安全的。比如说在家里改造卫生间，改造卧室，改造他经常走路的地方，厨房。小九也提到说家里要做一些房子的改造，我觉得都是非常细腻，然后非常温馨，其实都有打到我的心上。如果到了一天我们真的要立遗嘱的话，我希望您可以详细的写指定的职业的名字，因为我不知道在未来的时候您本身或者您的伴侣会变成什么样的情况，这个事情是记得必须更新的。然后最后就是小小的一个祝福，谢谢。好，谢谢。现在2位代理人已经汇报完成，汝晴，你要选出你今天满意的方案和你满意的代理人。我刚刚整体看完的感受是，2位代理人风格完全不一样。AK 他给我的东西非常清晰，然后每条看全是满满的信息密度，所以我能看出非常的用心，而且非常专业。但是小九我觉得很细致，讲到了很多点都非常打动我，包括说他的第一句说要我好了，一切才不会坏，我觉得都是非常温馨，其实都很打到我心上。但是必须要选一个，我一定还是会给到就这件事情实力本身最硬的这个人。所以今天 MVP， 首先恭喜 AK 刘璋，谢谢你，非常专业。选他是完全没有疑问的，因为我找不到不选他的理由。AK 就像打电话一样，非常专业。我是非常愿意去做这个括号打引号的坏人，去保护您。那买下来的这个钱，再用一半的这个现金去折给你的母亲，它会比较方便一点点。他给我传递出一种安全感，我真的觉得非常棒。我听的我真的是，我现在好纠结，说你们到底给我出了什么方案？那或者就我先开始给大家抛砖引玉一下。好，可以开始吧。那我今天呢，听完黄姐姐描述的自己的一个理想的图景以后，我大概把您的需求分成了3个板块。那首先我们会先聊到这个养老计划。50岁到65岁这个区间，我们自理能力比较强的时候，可以选择说我们进行一个这个自行养老，然后你的自由度也会比较高。可能65岁往后的话，更加适合说进入一个机构养老，他们会自然的配备比较齐全的这个医疗机构，以及说一些服务的保障。接下来的话是资产管理，我大概先帮您去预估了一下，一个的话就是我们的一些稳定投资，然后还有30%是我们的增值，那它可能会是一些存在这个本金损失风险的一些投资。大约有20%的话，就可以考虑购入一些保障性的商业保险，也就是说作为一个流动资金，平常去支配使用。就是还有一个小点我补充一下，有时候因为你的高强度工作会导致像现在这样，就是膝盖发生一些小毛病。当您去签署一些演艺类的合同的时候，其实是可以要求甲方去给您主动购买一些意外的险。如果
因为我们身体确实抱恙，3甲医院可以出具证明我们没有办法如常进行工作，由保险公司去覆盖掉这一部分的违约责任的金钱。那我们往后的话就是生前身后的安排，根据我此前的一个法律的背景，然后帮您起草了一个医疗预嘱以及说一个遗嘱的模板。我会把一个遗产的范围尽可能的按不同的类别列了出来，还有一个特别重要的就是要去进行一个遗嘱执行人的指定。那医疗预嘱它也是去确定一个你的议定监护人。我的建议是跟钱相关的事儿我们尽量交给机构去做，但是跟决策相关的事我们尽量交给人去做。那宠物它的照料其实也会在这个医疗预嘱的这个联动事项里面去提到，这样的话其实也可以了却自己的一些顾虑嘛。敬业，但是以一种比较浅显易懂的方式来告诉我之后，为你设身处地着想的，然后很沉稳的就把这个事情聊清楚了，让你有一种稳定的感觉，安心的感觉。我是真的收获好大，谢谢。不客气。到我们了。到我们了。首先，我和雨桐会分成2个部分，然后我来先讲哈，因为我没有上过班，所以不太适应现在的这个 AI 的这个东西哈，所以我坚持手搓，然后所以我就画了2幅图哈。第一个图是这个资产的梳理，我们现金的资产加上非现金的资产，贷款其实是我们提前支出的一部分嘛，所以它是需要减去的。然后最终加上的这个，我觉得是比较重要的，就是我们保险的理赔这个是你最后可以支配的资产。如果我们可支配的资产确定了，这样我们就可以考虑到后续的生活该怎么处理了。就是意外的是否发生，如果发生了意外，我们应该怎么处置？如果没发生意外，正常的生老病死，我们应该怎样处置？然后我这个人比较嬉皮笑脸，我就讲意外发生的情况吧。彤姐姐姐可以拿一下那个我给你的这个人物关系图。我叫你一大漂亮。对，你这个写的。你大漂亮是这个家庭的主要的经济来源吗？哇，我这一圈围得好满呀，我是顶梁柱啊。你长辈这一代的你的处理方式可以利用这个养老保险年金的这个方式，他们每个月可能会领到这个养老金。这个重点是这个受益人要写自己。对，这个现金价值一定要归到你自己。因为我在想，姑姑和姑父他们是没有后代的，但是姑父可能也会有自己的家庭，包括您的继父其实也可能会有自己的家庭。如果这个受益人如果不写到你自己的话，相当于你对他们的爱也会流向别人。所以我觉得姑妈和姑父你可以买在姑妈名下，然后妈妈和继父的那边就保在妈妈的名下。最终如果他们出现意外了，你这个资金还是会流向自己的。这个圆这是一个对。然后你的平辈就是你的现在的男友，还有你的工作的伙伴，其实可以做这个遗赠抚养的方式，就是你的遗嘱是附属义务的。比如说你的男友在我走之后要照看我的父亲母亲，只有尽到了这个义务之后，你才可以拿到这个我的遗产的这一部分。可以通过这样的联系去把他们绑定到一起。然后还有你儿子的这个房产，可以通过遗嘱的这个方式进行赠与，就没有什么说法了。然后还有就是您的宠物，如果你有一小部分资产想用来照顾宠物的话，我觉得可以建立一个很小的一个宠物基金它可以是一个宠物店的形式，然后他们能帮你照顾这些宠物。这个就是所有的你的人际关系的网络都可以归纳清楚。我讲的就是这些。好，那接下来我的部分我就站起来讲吧。好 ，OK。各位委托人好，老师好，我是峰峰代理人孟雨桐。今天其实和红姐姐沟通下来，会觉得您最大的核心诉求就是可以跟朋友们一起快乐的养老。那首先第一阶段的话，其实就是存钱加上筛选伙伴的阶段。但是一定要在这个共同账户去设立一个使用的规则，就是中间有谁想退出这个养老计划，这笔账户的资金归属和继承的问题。
那底下的话，其实是针对这个投资账户的一些投资的方案，是可以委托比较专业的基金经理去帮您打理的，也相当于是这笔钱它有一个钱生钱的过程。好，那我们进行到第2步，我们办理议定监护公证的一个过程。可以看一下我画的这个非常简单的示意图哈，美好人生蓝图。好的，好的，好的。对，其实就是帮您梳理清楚哪些部分可以归谁去管。医疗部分是可以委托给您的男友，因为他可能是比较了解您的生活和这个日常的一些情况的。那经纪人可能对您本身的合同、商务的代理、收入有更深的了解，他可以帮您去做遗嘱的执行人，还有一个具体的财产的决策。信托机构或者是律师作为一个监督者，可以防止个人滥用权利。如果中间您的利益受到损失的话，它是可以向法院去提出异议的，保证您这个异地的过程不受到损伤，您的核心利益是被这3方核心的保护的。然后就到了具体的怎么样去选养老机构的问题。其实有2个方案，一个就是养老社区，可能是在北上广的一些大城市，它可能同一栋楼的上下层或者对门共享一些核心的基础设施。方案 B 是您提到的，比如说去一个3线的非常宜居的旅游城市，但是要考虑到它还是要有一些医疗的保障的，这样保证如果有意外发生，可以及时的有资源的配备。最后，希望红姐姐可以通过我们这些医疗工具吧，它其实真的不是一种负担，而是一种底气，让你可以一直活在爱和自由里，有挚友陪伴，繁花似锦。谢谢。谢谢，整个人都好了。还有一个 bonus 的小彩蛋啊！是？这个是我给红姐姐做的一个小礼物。谢谢。啊！哎呀，叫做“你大漂亮的幸福生活”。你们就抓住我吧，我就是。好可爱哦！红姐姐，我能感受到她是一个特别有丰富情感的人。我能打动她的方式就是推心置腹的、以己度人的感受到她现在的所面临的困境和压力。所以我画一幅画，能让她感受到通过这些前期的预案去把风控去做好，这样我们能有这么美好的一个生活的愿景。我是通过研究，然后各种信息，然后一种手效，然后全那个外国人都看得懂。哎呀，叫做“你大漂亮的幸福生活”，这个就是老了之后虽然白发苍苍，但很爱穿裙子的你啊。然后这个呢，这个秃头的可能就是你的男朋友，他已经秃头了，但他会承诺他会照顾好你的家人们的。在这个康养中心里面呢，就会有你的好闺蜜和你一起披着彩带跳这个广场舞。我这么喜欢跳广场舞。真的吗？你喜欢跳舞吗？然后这个呢是你的宠物，可能有狗狗，还有鸟。然后他们这个虽然说的这些鸟语你也听不懂，但是他们说的是我们被保护得很好。然后也希望红姐姐的这个综艺寿命能持续到85年，甚至105年哈。然后这个是你的儿子，他一定也会学业有成。这个小朋友画了一个博士帽，然后旁边写着“谢谢妈妈”。然后你翻一个背面哈，左下角是你背后有我们，就是我们5个。你背后有我们，就是我们5个。哇塞，哇塞！哦，哇，然后。哇，好感动啊！真的，我看到这张纸的时候，我突然觉得我对未来特别有希望，特别有信心。我对所有人的责任，我都会得到一一的妥善的安排，就是爱我的人和我爱的人都可以很好的、无忧无虑的，就是快乐的走完我们在一起的缘分的这段路。
当时心里还是很感动的。他其实身上背负了很多很多的责任，但他的希望就是身边的人，身边爱的人能够很开心、很快乐。因为我是希望我妈妈能过上这样的一个幸福的生活，然后所以我更能够共情她。哦，哎呀，谢谢，感动。哎呀，你真好。谢谢，哇，这个太好了，哇，好感动啊！哇，今天真的来的好值啊！那我就写一个 happy， 希望姐姐可以永远像现在保持这么开心、快乐、潇洒的状态。谢谢。幸福着，一直走。然后帮您起草了一个医疗预嘱以及说一个遗嘱的模板。机构我觉得其实还是很适合你的，就是我真的也是内心的很感激他们。但是我觉得最重要的还真的是他们那种真挚的眼神，他们脸上真诚的微笑，他们身上的这个人情味儿。然后当你看见你开心的时候，他们真的会有觉得啊，自己做的这件事情是有意义的，是值得的。我感觉他们给我描绘了一幅未来的前景的美好的蓝图，他真的把我脑海里的那幅童话般的场景给画出来了。背后还有5个小人一起站着手拉手，说我们在你背后，哇，真的是很感动。你背后有我们，就是我们5个。哇，真的是今天收获好大呀！我高兴哭了，应该开心。谢谢你们，谢谢你们。那委托人，你可以选了，选出你信任的方案和最满意的代理人。我今天来了整整这个1天，我觉得对我的人生的未来的规划和走向清晰明确了很多。我是抱着一个美好的小气球来的，可能这个气球会在这里被戳破，但是它并没有，它被稳稳的固定在墙上，固定在我的心里，而且变成了现实一个大大的气球，它是不会随着人生的风险气流而发生逆变，它被稳稳的固定在这个盾牌下面的。我跟我的经纪人和朋友就是感谢你们给到的建议，因为我觉得比较切实际的就是联名账户。我可以出大部分的，亦或者我出到99%都 OK 的，就是给大家一个这样的保障。然后就是我的所有的小伙伴，我心里担心的都有了着落。最后这个真的是让我很感动。我想先说说敬业，你看他做的东西，就是好严谨，我都会留下来慢慢去比对，然后去思考我应该怎么做。然后梦梦和九州他们太了解我了，就是可爱的、明确的，用童话般的故事，包括做了很多的背调的这样一份建议书给到我的时候，我突然觉得其实有的事情看似很复杂，但是在专业的人面前，我突然发现这些事都不是事儿了。所以说今天敬业，我很对不起你，因为我觉得你很专业，但是我可能是更感性的一个人。我觉得九州和梦梦是我今天心里边最佳的那一个选择。不，但就算选了你们这个方案，要选人的话，只能选一个。因为我事先准备了这个小小的贴纸，放在雨桐的旁边，我就心满意足了。因为我当时来力争得到这个第1名，但这个第1我拿定了啊！但是看到大家都这么厉害，我决定就是天下第2也挺好。所以你选了这个组的方案，但你的最佳代理人你选择是梦梦、雨桐。谢谢九州。
很开心被选择，就是觉得啊，那我今天的努力没有白费，能够通过我们一些小小的建议，真的给到他一些帮助的话，这个是一个很有成就感的事情。而且我觉得啾啾他是一个合作起来非常非常舒服的队友，所以我们在整个合作的过程当中沟通还是很顺畅的。对我来说也是有一个互相学习的过程的。而且我觉得他是一个非常有创意的人，我觉得这幅画也是一个点睛之笔吧。我觉得，所以这次 MVP 我是很感谢他的。其实今天聊了这么多遗嘱、财产分配，其实我特别想跳出钱怎么分，想跟大家聊聊更底层的事情啊，就是我们到底有没有权利决定自己怎么去告别？那很多人觉得说，只要安排好了财产，这个人生大事就很圆满了。但是现实的生活中，当我们失去表达能力的那一刻，谁能替我们做决定？尤其是独居或者说没有子女的女性，努力半生买了房，有了积蓄，足够独立强大了。但是万一突发状况躺在病床上，谁能替我们签字呢？有很多放不下的这种牵挂，比如像宠物啊，到底谁来继续帮我照顾呢？其实每个人心里都有属于自己的人生最后5件事情，它是没有标准答案的。但是最重要的事情，这些决定其实应该由我们自己来做，而不是留给意外。所以说，趁着现在清醒健康，提前规划，这个真的不是悲观，而是真正意义上的清醒和负责。就像平安正在搭建的生命尊严保障服务，帮助客户在无法决策的时候去决策，无法安排的时候去安排，无法监督的时候去监督，用我们的专业守护你心中的平安。觉醒其实不是为自己而活，而是为自己如何离开，提前写好脚本，这才是真正意义上的体面。你看，我们今天其实2位委托人，然后1位专家，1位经纪人啊，我们其实都是中女，不同阶段的中女。对，只要人到中年，就是这个样子，就是抬头一看，都是需要依靠你的人。所以这种情况底下，其实作为家里的顶梁柱，保护好自己是特别重要的事情。是。哎，我觉得今天聊完了，感受挺不一样的。我们今天看起来在说遗嘱哈，我觉得那个东西可能是一个，万一怎么了，我不太害怕。因为我安排好了，因为我自己安心了，我没有担心的。然后我关心的人，他们都放心了。我们提前想一点儿，方案做踏实一点儿，多爱自己一点儿，我们就护好了我们爱的人。女生还是需要更好的爱自己，不要说一直往前冲，有时候往后小小的撤一步，蓄力的话可能会迈一大步。这是我自己一路走过来最切实的感受。今天这个机会我觉得特别宝贵，我规划那么清楚，其实只是想我爱的人的生活的好一点，然后如何让我爱的人不跟另外一个我爱的人产生冲突，去解决这个问题，感情才可以更好的发展。作为20加的女生，我其实看到她们，我觉得很心疼。中女时代真的好不容易，其实给了我自己的是一个警示吧，就是我觉得还是要去提前的做好规划，那是可以让我可能30岁生活或者是未来的生活有更加安全的保障。3、2、1，哇，好漂亮！哇，你好美哦！哇，好美啊！好美啊！好好看啊！这也很可爱，帅呀！差点说出不该说的话了啊！真的很可爱，真的很可爱，真的很可爱。感谢你，我的荣幸，我的荣幸，这还是你知识过硬，恭喜恭喜，还是你哦，还是你哦。今天我们要探讨婚前婚后将会面临的财产与责任的难题。委托人是计划走入婚姻又有一些困扰的恋爱对象。他一听婚前协议，他很紧张。他说：“我们俩那么恩爱，需要一个协议来框住我们吗？很多的风险，我们不知道该怎么去触摸。毕竟佳佳救过王鑫一命，所以王鑫内心多少都会有一点报恩的感觉，就会变成说，那都听你的呗。这是个非常大的风险。
他可能会有一些隐藏债务。对，如果这个隐藏债务他们婚前不知道的话，婚后就会变成双方共同债务。你有帮他还一部分的？我没帮他还，是他问我借钱了。他没还是因为他没攒够，到现在都没攒够呢，那就等于他没出去。如果这钱都没还，我都觉得我是一个不太负责的一个表现。婚后你们家的财政大权会在谁手里？我是愿意给他，然后让他去做支配。我不想，我做不到一家之主座位。清醒的爱，歇2年看孩子，你 OK 吗？ Yes， 我不 OK。我期望他有更好的事业的发展。我是完全了解到他对于演员这份事业的珍视。他们俩来的原因呢，是因为摔到过一些金融陷阱里面，妈到付的那个案例被骗了，给我很大的阴影。投资就在股市，2个月赔了30%，第2次1个月赔了50%。他有自己的创业，我也有自己的创业，还要创2个，对吗？对。哦天哪，您有考虑4万吗？雅雅姐55了吧？对。信托可以帮助您的女儿去合理的安排。要诈骗他，一定要送鸡蛋，有一种可乘之机的感觉。选择一个项目进行投资。可以啊。誓词根据这个延伸出来的一些风险，然后我帮你带。了解。这样。OK。今天我们要做游戏，金融猜词。空气投篮是吧，学长？好冷，好冷，在地上说，哎呀，会游的，然后嘴巴很大。鸭子，他真的不太会讲，只要打个样。全都是泡沫经济 ，Yes，Let's go。哇，就是一个这样子的，这个动物叫什么？独角兽。狼喜欢吃什么？狼啊，羊群效应。咖啡加牛奶那个东西叫什么？拿铁效应。对啊，你是游戏天才，我的人生圆满了。先庆祝起来！希望就住在你的心里，愿你勤勤恳恳。爱情像神话与远近，还有魔力。女人万岁！谢谢。深夜灯还亮，时间静默成江，迷雾里有导航，独行也不慌，让承诺能成钢，给风险做减量，年轻的旅程通往从容的远方。清澈如灯，爱是归航，破浪甲方安然向阳，桂花为映照亮迷茫，青春作伴不负韶光，让未来见证这守护的力量。当变数轻轻扣撞，时光漫过手掌，一直温柔守望，换未来晴朗。更多精彩内容尽在新浪娱乐微博综艺新浪综艺。上微博关注节目官微初入职场金融季，解锁更多独家互动和幕后花絮。上微博带话题出入职场金融季发博讨论，有机会获得节目嘉宾专属回应，独家中文百科合作平台。上百度搜索出入职场金融季，精彩内容尽在百度百科。